各位观众朋友、各位兄弟姊妹，大家平安，我是叶欢，欢迎咱准时来收看《健康时1点》啊！唔知影观众朋友你暗时困了好无？啊，你若困了无好，原因是啥物咧？是因为你想高操烦，定定拢学袂想，想甲困袂去，或者是你的困眠的习惯无好，啊，或者是因为你身躯边的迄个人讲了太大声咧，讲了这个触觉量要压起来，讲了，互你就是要个踢你面床骹咧。我想这是定定会拄到的原因对无？啊，其实才有一个报告吼，互咱知影讲，伫咱台湾成年的男性内底吼，3个都一个会讲，女性内底咧有8个都一个会讲，啊，尤其是身材较大颗的中老年人，啊，有就是你有啉酒还是食镇静剂习惯的朋友，嘛较会讲。啊，其实讲吼会差，会互咱的困眠较无好，这个代志是较细。啊，不过互咱上界烦恼的是，讲到这么厉害，是不是表示讲咱的身体内底有一寡隐藏的疾病是咱唔知影的？所以今仔日邀请大家做伙来关心讲的问题。今嘛就互咱来欢迎马偕病院耳鼻喉科的王银彪王医师，王医师你好。主持人好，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马偕纪念病院王银彪医师。王医师要请教您吼，啥物叫做寒啊？是安怎会寒咧？所谓的寒吼，就是讲咱空气经过咱呼吸道的时阵，咱呼吸道会较矮，还是讲较松垮，震动咱在多余组织所发出的声音，就是打呼，就是咱台语的寒。为什么伫咱困眠的时阵较会寒？原因大概有3种。第一种就是讲，咱在困眠的时阵，全身的肌肉是放松的，然后咱呼吸道的肌肉相对张力都会下降，这时候咱整个呼吸道整个就会比较松垮。第二点就是讲，咱倒落的时阵，咱在困倒落的时阵，咱的脊舌头，因为重力的关系，往后压线，那就会让我们的呼吸道相对的狭窄。第三点的原因就是讲，有些缓假它合并有很多特殊的解剖不利因子，比如讲伊的软腭，比如讲伊的悬雍垂较大地，还是较高，还是说扁桃腺腺样体上大，还是讲舌头比较肥厚，或者是因为较大颗引起咱阿妈棍喉附近呼吸道的脂肪组织堆积，这都会再进一步的恶化咱整个呼吸道的空间。而且3站的原因加做会，就很容易造成鼾声大作。那当然，有些患者除了鼾声大作之外，伊还合并暂时性、间歇性的呼吸停止，就都无开啊。这款的患者就很有可能是睡眠呼吸中止症。王医师，哪摆咧请教你就参像我头先进前讲的，就是惊讲这讲了伤厉害，是不是真正有可能有其他的疾病会发生？啊，是有可能会产生什么款的疾病？刚有分类，是不是？请你替咱介绍一下。那是我们所谓的打呼及睡眠呼吸中止症，那事实上其实是同一类疾病的2个极端。有的人跟他寒尔，就是单纯性的打呼。较单纯性的寒是较不要紧的，对吧？它可能是对身体的生理比较不会造成大的影响。那他都要讲的讲，合并呼吸中止，大家讲到转未喘气，这种当然大家理所当然就想它是比较严重，它可能暗藏的一些身体或者生理上面的一些不好的因子。那整个疾病来讲，我们分类上大概以呼吸中止症拢总分做3类。第一类就是所谓的阻塞性睡眠呼吸中止症，这大概大部分、绝大部分的患者拢是这类的患者。阻塞性的阻塞性的就是讲咱整个病灶就是在阿妈棍这地，在我们喉咙这附近。那它原因就是因为我们呼吸道狭窄或者是松垮所引起的呼吸阻塞。那大概就是最常见的一类患者。发生什么款的情况啊？基本上来讲，这类的病人因为伊是单纯性的第几大病灶，所以说他呼吸进气的时候，因为组织松垮，赶快造成就是说整个塌陷。那塌陷最严重的时候，我刚刚讲的讲，呼吸转停止。咱来看这个图。基本上，这个就是咱的正中矢状切面，跟咱的人体对中剖。咱来看，咱患者倒来的时阵，这个图是正常的人。咱来让看舌头
哦，这是在这边。软腭大概是在这边，我不晓得观众朋友看不看得到。咱正常的时阵，空气为咱鼻仔入来，哦，啊经过咱的软腭空间，然后舌后空间，来到气管，哦，这是正常的时候。当缓驾，哦，刚刚讲舌头很大，或者是因为重力的关系往后压挤。哦，看到啊，看到。软腭很大，或者是因为重力关系往后压挤，也该规个呼吸道转塌起来。所以呼吸到这边进来之后，没办法往下到气管，这时候病人当然就是没办法呼吸，血中的氧气浓度就会下降。这时候交感神经的兴奋性会增强。这个时阵就有一挂并发症出来，久而久之，病人就会高血压，然后有些还会有一些心脏的问题，比如说是那个心脏衰竭，心律不整。那在其他的方面，因为它的血小板活化路径受到破坏，也会引起其他的心血管疾病，比如说我们脑血管疾病中风啦。第二个就是讲心脏的问题，心肌梗塞，这两个问题都会产睡眠呼吸中止症，大概有相当的关系。王医师打岔一下，所以血氨酸有一挂有高血压的，在年纪比较大的长者，因为是在困眠中来发作，是不是跟这嘛有关系？当然，这个没有证据显示说，在困眠中间咱发作心肌梗塞，还是讲发作中风的机会是比较高，是源自于睡眠呼吸中止症啊，是无直接的进骨当讲。当然，我们知道说，因为呼吸中止，它会影响到我们血中氧气浓度不高，那刚刚讲过，它也会让交感神经兴奋，所以它血压也相对也更高。当然很有可能一起一个隐形的杀手，但是我们没有直接的证据可以显示说它有直接的串联。是王医师，咱头个讲这是阻塞型的睡眠呼吸中止，共两种，其他两种。第二种是中枢型的呼吸中止症，这中枢型的呼吸中止症主要的是讲咱脑部的呼吸中枢，它没有办法下达命令，给咱那个呼吸肌肉，那呼吸肌肉没有办法做工，所以它就是变成说是没有吸气型的呼吸停止，它直接就是脑来咱这呼吸肌肉这条路径有问题。那比较常见的患者都是因为有中风啦，还是讲心脏本来就有一些心脏的问题，比如说是心房震颤，这两类的病人较接有这个情形。但是以整体呼吸中止症的患者来讲，它其实是占非常少部分的。第三部分的患者就是讲混合型的，就是混合它对咱周边也有阻塞啦，脑部这边也不好的混合型的患者，这个是更少的一部分。所以整个呼吸睡眠中止症大概分成这3类。是，王医生请教你那长期安尼讲，咱无来个好好治疗，对咱的身体会造成什么影响呢？以长期来讲，咱大规模的研究显示，长期来讲就是他对咱讲的迄几项是同重要的，就是讲，人研究8年、10年的长时间的一个追踪显示，咱打呼这个族群跟不打呼、没有睡眠呼吸中止的族群来比，当然高血压是高很多，心肌梗塞是高很多，还有就是说我们刚刚讲的中风也是高很多，那另外糖尿病，代谢症候群，大概都是高很多，这个都是已经经过严格的实证评析，确定是非常有关系的一些疾病，所以说它对健康的影响是非常大的，也就是这几年来才会慢慢的受到很多人的重视。是真感谢王医师，你这段节目内底，给咱遐尔详细介绍讲什么是肝，而且嘛给咱介绍讲，因为肝无好好来个对付的时阵，真有可能咱的身体会造成什么款的伤害。嘛给咱介绍讲，肝还有另外一个另外一个方向就是，你也造成3种方式对身体很严重的这个中止症、呼吸中止症。因为时间的关系，咱今麦要休困一下讲过了后，再继续回来请教咱这个治疗肝的专家王医师。咱今麦休困一下，随回来。欢迎回来健康新一点，今仔邀请大家最伙来关心的这个话题是肝的问题。咱邀请的特别来宾是马偕病院耳鼻喉科的王英彪王医师。王医师，继续请教你咱头先有讲这个阻塞型的呼吸中止症候群嘛，
伊的族群，靠什么款的人，较会得到这款的病？啊，咱要安怎来个诊断，才知影讲哦，伊确实是自杀性的，不是其他的。OK， 我想主持人这个问题是所有观众朋友所关心、有兴趣的问题。用什么人的、什么样的人较会讲，甚至会有呼吸中止症。咱大家来看，第一类就是肥胖的人，较大块的人。那一般来讲，咱用的是 BMI 值，国际上标准，大于28，伊就较容易跟打呼、睡眠呼吸中止症有相关性。啊，大于28是什么意思？以咱台湾男性平均身高87公分来讲，大概就是81公斤。就讲170公分啊，大于81公斤，伊可能的跟打呼、睡眠呼吸中止症很有相关性。第二个危险因子就是阿妈棍，颈围大于17寸半。我想这大家看，脖子粗的人，做粗的人会健美先生，脖子做粗的。脖子粗有一个坏处就是讲，咱那个脂肪组织，因为男性的脂肪堆积，和女性较无同款。男性的脂肪堆积很多会堆积在脖子。脂肪跟软组织堆积在脖子，相对的，你的呼吸道就会变较矮嘛，因为一样的体积，脂肪堆积你当然较矮。第三个就是呼吸道狭窄，先天性有一寡构造异常的人，比如讲他都有共轨，扁桃腺腺样体肥大，或者是软腭、悬雍垂太大、舌根太肥厚，这些都可能是一些不利的因子。那另外就是小下巴、下巴后缩，就可能跟一些先天性的遗传比较有关。有些人家族性下海卡下海卡下你的舌头就会往后顶，那当然就进一步恶化我们舌后的空间。那再来有高血压或刚刚主持人讲男性老化、抽烟，这些都是一些危险因子。那像抽烟，它会让我们呼吸道整个黏膜有发炎，那甚至它也会使得我们的肌肉张力下降，因此以产品的呼吸睡眠中止症有关系。睡前你使用镇静安眠剂，跟睡前喝酒，这个都是使咱规身躯的肌肉张力下降，呼吸道的肌肉张力赶快下降，它也会造成呼吸睡眠中止症。所以它的危险因子大概有上述这些因子。那咧，咱要按怎诊断呢？怎么诊断？标准的诊断，当然打呼大概没有人在诊断打呼，打呼会让太太看也知影，太太听就知影。我们这样诊断是讲诊断呼吸睡眠中止症。那大概可能在标准上面，可能要到医院爱困几。困也病哈。在迄个睡眠生理检查是困几嘛？做一个多频道的睡眠生理检查，一级嘛，也该记录你的呼吸状态，血中氧气浓度有够高无？然后还有就是说，你会记录心电图有没有呼吸停止，这是同重要。如果说他诊断到有呼吸停止，所谓的呼吸停止的讲，咱呼吸停止进气超过10秒钟，超过10秒钟一次的呼吸停止。平均一嘛，那讲一点钟超过5改，这个大概就可以诊断说是睡眠呼吸中止症。大概是按那就可以诊断。那讲确定已经诊断出伊确实有这个呼吸中止症的时阵，咱要安怎来治疗这个问题咧 ？OK， 这个问题讲治疗的问题大概分做2大部分。第一部分就是讲非手术治疗。那非手术治疗当然就是说比较内科性的疗法，有几个。第一个就是行为改变，就讲咱自己会当做的。减重、侧睡，卖啉酒、卖食薰。侧睡是什么意思？侧睡就是讲困侧睡因为咱他都要讲过，咱讲舌头往后压是因为重力的关系嘛，所以咱侧睡时舌头就不会往咽后空间、舌后空间压，所以它就会比较不打呼。所以大概侧睡也是一个方法。那减重侧睡，那刚刚讲的就是说睡前不要喝酒啦，不要吃镇静剂、安眠药，这些能做的大概就是说行为改变，这是第一步。第二部分就是讲目前这几年来，慢慢的有一些止鼾牙套的产生。所谓止鼾牙套大家看这就是止鼾牙套。那它主要就是说让下颚下颌往前拉，大家看，还会下颌往前拉。然后这边有一个卡榫，它可以固定住。下颌往前拉，就可以让舌后空间、咽后空间变大，这时候就可以防止它打鼾的产生。目前来讲，它在治疗轻度跟中度的睡眠呼吸中止症，那效果大概有
4成到8成，所以说是一个就是说非侵袭性比较方便的一个简单的治疗方式。是。第3部分就是讲，当然如果说最标准、最治疗效果最好的就是阳压呼吸器的阳压呼吸器。阳压呼吸器。正压呼吸器的意思，这咱看这个图，它主要就是说我们用一个外来的呼吸器，给挂在患者的鼻啊，还是讲嘴，让它可以把整个呼吸道撑开，让有一些压力，把呼吸道撑开，那减少他在睡觉的时候会有一些崩塌，造成呼吸中止。当然这款治疗是一世人的，你挂起大家挂一世人，真辛苦呢。所以说它治疗效果100%，但是顺从性不高因为病人挂一世人我想会当安尼顺从的人可能就少。是啊。第4个药物治疗的话，目前证实是无效，所以各位观众朋友，唔免讲开一寡冤枉钱去买迄个冤枉钱去买药啊啦，还是讲买什么偏方来治疗，我想这是不需要的。好，那第2阶段就是我刚刚讲，就是手术治疗。手术治疗当然目前来讲，对治疗打鼾来讲，并不是全面性的成功。我们只能够说要慎选病人。是。第一个就是说，如果说鼻塞很厉害的病人，我们可能会做一些鼻部手术，来减轻他鼻部的阻力，然后进而他可以减缓下面呼吸中止症的症状。那第2部分就是讲咱的悬雍垂2咽成型术。悬雍垂2咽成型术的讲咱手术的位置就是在我们的张开嘴巴的口咽部。咱主要的口咽的部分刚刚讲。它可能扁桃腺，这个是口咽的部分，扁桃腺很肥大，尽能量的扁桃腺。那悬雍垂在这边，软腭在这边。是。这个范围愈小，咱就愈要打呼。所以我们手术的目的就是要把这些阻碍的因子去除。你可能悬雍垂2咽成型术，刚刚扁桃腺这个铁掉。悬雍垂跟软腭加这节整形，可能把它往上拉，来扩大它整个空间，来减轻打呼的症状。那这款手术的慎选病人，不是每一个都可以开，你就是要刚刚符合我讲的这些悬雍垂软腭是肥大的，扁桃腺是大的，舌头最好不要太大，这样病人做起来，它成功率应该是也有7、8成。是。第3类的话，就是一些比较特别的手术，比如说一些正颚手术，就是下颌该往前拉啦，正颚手术，然后或者是说一些舌根的手术，这些当然是比较困难跟复杂一点，那是在一些特殊的 case 上面。是。那近来还有一种比较侵袭性比较小的手术，叫做无线电波的软腭成型术。那这无线电波软腭成型术大概是适用于单纯性打呼或者是轻度打睡眠中止症的患者。原理做简单，它就是用一个那种尖然后把它打在咱的软腭顶管还是扁桃腺顶管，它放出能量，让咱的迄个组织转变做揪起，会变较细，变薄、变大、变薄变细。那这样子就可以减轻咱打呼的症状。这是大概目前治疗打呼及睡眠呼吸中止症的趋势，大概是这样子。王医师，要继续请教你一个问题我相信所有爸爸妈妈拢最关心的问题，就是现在小朋友打呼嘛是愈来愈多而且小朋友打呼跟大人的打呼有什么不相款，造成什么影响？第一学上小孩子不是大人的缩影。那小孩子的打呼跟睡眠呼吸中止症，当然跟大人有淡薄仔无同。第一类，他在盛行率上面比大人较少，大概是1%跟3%的小朋友会有这个镜头。第二就是讲，他非常受到近来社会上国际上的重视的原因，是因为一场小朋友的学业成绩有绝对的相关。跟场小朋友过动儿，还有就是说一些生长发育迟缓都有相关系。所以讲这个问题就是变成说是一个非常重要的问题。那还好，就是说小朋友打呼这群患者，移动起较散，大部分都是在扁桃腺跟腺样体肥大的族群，所以它可以很容易用手术来解决这个问题。那手术解决完之后，小朋友的成绩啦，或者是一些过动症状也都会得到改善，所以是一个非常好处理的一个族群。是。
哦，非常的感谢王医师针对这个小朋友跟大人这个打呼的情况，给我们做一个这样详细的说明。啊，因为时间的关系，咱今麦要进一段广告。啊，广告完了后是微博所的马街美点，邀请大家做伙来听上帝的话语。啊，咱进一段广告了，随等来。因为恁若赦免人的过失，恁的天父也要赦免恁。马太福音6章14节。美国的石油大王叫做洛克菲勒，有一遍把一个部属叫来，因为这个部属为着一个失策，互公司了200万的美金。当这个部属来到洛克菲勒的办公室的时，洛克菲勒伊点点无出声。这个部属，伊伫迄个真艰苦的中间，这个洛克菲勒摇头甲伊讲：“你会失策，互公司了200万。毋过我看你过去所做的，也互公司赚袂少钱。那安尼，我应该爱甲你宽赦原谅。”这个员工，伊伫迄个中间流出伊真正的目屎，伊感觉。得到原谅是人生一个上重要的开始，因为有一句话讲，真正的宽容比刑罚更加高尚。所以，伊伫人生的中间，会得到人的赦免，得到人的宽容，互伊人生整个拢改变。亲爱的咱每一个观众朋友，伫咱生活中间，你敢捌原谅人、宽赦人？在你生活中间，你要知影，你还未赦免人的大先，上帝已经先赦免你，所以你就爱会晓赦免人，才能当得到上帝赦免。因为上帝听你，宽容你，互你一世人会当真正成功平安。愿上帝赏赐你平安健康。欢迎登来健康新一点。今仔日节目邀请大家做伙来关心的主题是肝的问题吼。啊，今仔邀请的特别来宾是马街病院耳鼻喉科的王银彪王医师。啊，赶快你节目的上下边要请王医师来对今仔日节目来跟观众朋友讲几句你认为上较重要的话。因为打呼哦，其实睡眠呼吸中止症上面，那第一个哦，那就讲预防的部分，我们大家要做到的就是说减重、侧睡，然后还有就是说避免睡前服用安眠药或者是饮酒，这是大概一当走的行为改变上一当走的，大家要把握。那如果说哦，观众朋友真正公告就厉害呀，或者是说白天已经有一些嗜睡的状况，还是说晚上太太的讲真正公告转点去，转无呼吸，转呼吸停止，这一类的观众朋友，那我就建议大家可能要就是到就近的医学中心、大医院做一个睡眠呼吸生理检查。那如果说做个确切诊断，才能够有下一步的治疗，以避免往后8年、10年后衍生成高血压、糖尿病、心肌梗塞、中风这些悲剧。那当然也可以增加家庭的和谐。是，多谢各位。今天非常的感谢王医师来和咱这样的宝贵的意见再一次感谢你。其实拍片免惊，上较惊是咱对病情不了解。今天节目非常感谢大家收看。明仔载同一个时间，继续邀请大家做伙来关心咱的健康，也欢大家诚心的祝福大家身体健康，祝温满满。再会。